必败要私下行刑，无视王法，其心可诛，当杀无赦。祖子的命运注定身不由己，此境李某先走一步了。败要错手杀人，侍卫此境身份掩护，心系大局，恳请秦王相救。侍卫知己者死，总情断消裂，平生意已尽。 好一个侍卫知己者死，卿本家人何不为本王效力？日月逝矣，岁不我与。如今太宗即位，天下太平，李某年事已高，再无力从政朝野。你这一生都不会拒绝别人，这座山社。 我改为香芝山庄，无论你什么时候回来，香芝山庄的大门都会为你打开。我长歌门自从先祖铸开国太宗，平定天下，建立香芝山庄以来。 虽隐于山色湖光之间，却定会起于国破危难之时，与群雄共挽河山。父亲所言，亦非鼎铭记于心。你虽从小学琴习剑，但仍需从江湖历练中体会人世之道。 将来接管香芝山庄，方能持重。我们就以5年为期，你出门历练，即便身临死境，也莫要回来。我这里有3尊波斯的金玉琉璃盏。 若你能将他们卖与10万金玉我，我便收你为徒，教你谋略与经商之术。嗯，一言为定。世间至美之物，大多有其独有之处。在下一曲，尽显这3尊金玉琉璃盏高下。余下这尊，文音傲丽，独留世间。愿得收藏的客官们，就请出手。 老夫我寻觅半生，能得小先生为徒，实乃幸事。周末定当倾囊相授。邦畿千里，为民所指。何解？经国天下。 人心所向，剑笑江湖，长歌当行。治国经史，如烹小鲜，点滴雨水汇聚江海。唯愿鬼谋之断，上达九天，下立万。犯我家国者，虽远必诛。老夫心中的江湖，是所有人自由选择的侠义之。 而非他人所操控的剑，隐于山色湖光之间，其余国破危难之时，剑胆琴心，可谓当世豪杰。起舞落日生光辉，日入剑影映照四方。好剑法！你可知长歌门门主杨玉飞手中那把李太白所赠谪仙剑究竟有多强？ 他有一把好剑，更有远超我意料之外的剑。李青莲的传人，一个比一个难缠。长歌弟子，自有肃清庙堂百年沉寂，与万世清平天下之志向。这长歌门门主之位，你能胜任吗？我能胜任吗？我不知道。你那点弱点，便要放弃了吗？我可还没有，逸飞。哥。
虽然我三岁时便中了摄魂夺魄的阴雨症，但直到33岁，我还一直活着。你不必为我而难过。我听到人们言谈的风物、景致，都会在梦中一一出现。虽然我平生甚少离开长歌门方寸之地，但却早已游历了天下。在被追杀中，游遍天下吗？如果我的才华只能让这世上一个人见到，我希望那个人是你，而你的剑胆琴心却应名扬天下。逸飞定不负兄长所托，此剑之下仙凡折腰。千岛长歌相知莫问，一仙一相双剑双颠，三弦三琴四指流云。独坐幽篁里，弹琴复长啸。怀野诗无敌，飘然思不群。十步杀一人，千里不留行。事了拂衣去，深藏身与名。今庙堂多被心机诡诈之辈占据，吾辈读书人当弃小聪而取大慧。有人隐藏的那么深，他就在你的身边，却很少有人真正了解他。命运唯可遇，循环不可循。把握不到一心二一骨的正确节奏，非但无法发出最强攻击，也无法把控我凤姑娘的人生。我的幻魔曲中有往生梦一曲，最能勾动人内心中深藏的秘密，可想听吾一曲？靡靡之音，比之我大圣遗音奇妙，也不过尔。想知道恩师太白先生所赐的那把谪仙剑，在我杨逸飞手中究竟有多强？就先过了我的静水流亭琴这关吧。我醉欲眠，君且去。明朝有意，抱琴来。抱琴出木舟，饮马纵白虹。暮色见者金衣，不留我为行。齐汉光如是，曾万计豪情前尘袭。赴千里之约，饮至寂诺中。前路风雨飘摇，更心也兼程。我挥笔雕枪，凡人只因命等你吹琴。朝迎天朝雄心坚壁，深藏功名不平原，波心如流星，远传雪明与我下命魔道登天难。九天上有白玉镜，山中难雪山流传后，肩负长歌长风洒塔，一意孤行不见夜影，灯笼未看海夜何情，万里凭书过下可行。如门有志寄风雨，失路山河散若星。千古文人侠客梦，肯将碧血写丹青。手太玄机，长剑已被丢，男儿方寸心，负千里之远，与君歌。弦上难雪山流传后，肩负长歌长风洒塔，
朝迎天朝雄心千里深藏功名目兵言波心如流星愿说学名与我下命不负家三年清明等你吹起